如果你问我江湖在哪儿，那我只能说对不起，没有人知道江湖在哪儿。大家好，我是小万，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江湖。1975年，古龙提笔写下“人在江湖，身不由己”。这位武侠小说家借其笔下的人物燕十三之口说出的这句话，立刻就成为了经史之言，也为千百年来的江湖二字做了一个最好的解释。所谓身不由己，就是在各种环境和社会的影响下，不能按照自己的意志去自由支配自己的行为。温客行和周子舒作为《山河令》当中的两位主角，一个本想要个平和的生活，但是被仇恨逼着杀了很多人，坐上了鬼谷谷主的位置，然后再去杀更多的人为父母报仇。一个是武功卓绝、前景光明的年轻掌门人，却被亲情所影响，带着四季山庄的师兄弟们进入杀手组织，为朝廷卖命杀人。就连张成岭这样的13岁的傻白甜，不也是眼睁睁地看着全家被杀而无能为力吗？这就是身不由己。那江湖到底是什么意思呢？这两个字的本意是指广阔的江河湖泊，最早的出处是《庄子》这部道家的经典著作。不过在这部著作中，所有的江湖二字所代表的含义都是其本意，也就是湖泊河流的意思。比如庄子那篇大宗师中说，相濡以沫不如相忘于江湖。但这毕竟是一部2000多年前的著作，对于江湖二字的理解，在这2000年中发生了一系列的变化，而这种变化的逻辑是让人始料未及的。中国历史上有两部史学巨作，一部《史记》记载了上古时期到汉武帝2500年的历史，另一部《资治通鉴》记载了从公元前403年到959年间的1362年的历史。基本上这两部巨作所记述的中国历史，涵盖了从上古时期到公元11世纪左右的3300年的历史。然而不管是在司马迁的《史记》中，还是在司马光的《资治通鉴》中所出现的江湖二字，实际上都指的是水名，因为这两个字所代表的狭义含义是长江和太湖，或是更广阔的江河湖海。那么思维的发散就从这里开始了。江河湖泊是由什么形成的呢？是不是下雨积水形成的呀？那什么地方又会下雨呢？所有的地方都会下雨啊。因此江湖这两个字是不是就可以代表四方各地和人世间，或者说更出名的一个叫法，天下。但是这种江湖所代表的是另外一种天下，并不是皇帝们口中经常讲的那个天下。皇帝们的天下是一种明确的秩序和在这种秩序统治下的空间和地域，其中包含了整套的法律、礼仪和道德体系，甚至是对人也进行了等级划分。而江湖呢，则是一种市井气息，也就是代表了人本身其实就是被统治的普通人的社会。因此我们有了大诗人范仲淹的那句“居庙堂之高则忧其民，处江湖之远则忧其君”。所以皇帝和官员们的天下和普通人的江湖是同一件事物的两面。天下这个词的视角是自上而下的，而江湖这个词的视角则是自下而上的。可是别忘了，普通人的社会是多种多样的，它并不能按照一套单一的秩序去运行，而这也是江湖这个词的含义继续转变的关键。在中国历史上，航运是最重要的一种交通运输方式，所以有大量的普通人在从事着这项职业。船舶或航行在江湖之上，或停泊在码头之中，久而久之，江湖和码头中从事着这项职业的人就会聚在一起，彼此之间会相互帮助，就形成了最早的帮会，他们就是江湖之人。同时在这个普通人的社会当中，还有各种各样的职业，他们靠卖艺、杂耍、行商、唱戏和乞讨为生。这些人行走四方，在江河湖海、城市乡村等各地游历，居无定所，慢慢的也就形成了各种各样的行会和门派，他们也可以用江湖来称呼。所以《山河令》当中不是也有丐帮这种帮派吗？那不就是乞丐们的行会吗？那么因此到这里为止，江湖这个词已经远远不限于它本身的含义了，而是引申成为了更加深层次的民间社会的代称。当然了，这个词的变化到这里远远没有结束。到了近代，以金庸和古龙为代表的武侠小说们用这个词创造出了一个不一样的世界，就像温客行和周子舒一样，在这个江湖里充满着刀光剑影的生活。武艺高强的大侠们在这个世界里拥有着自己的秩序，他们有门派斗争，也有儿女情长。如果置身其中，你可以获得秘籍，练就绝世武功，开门立派，成为受人敬仰的宗师；也可以铸造一把绝世好剑，十步杀一人，快意恩仇，成为传说中的剑客。在这个江湖里，好人不一定是好人，坏人也不一定是坏人。作家们看似在写江湖上的斗争，实际上写的却是人心。有光的地方就有暗，最凶最厉的鬼往往披着人皮。
那么江湖这个词到底说的是什么呢？其实说的就是我们这些人和围绕在我们周围的关系网。所以有人的地方就有恩怨，有恩怨的地方就有江湖。现在你在问我江湖在哪，我会回答你，我在哪，哪就是江湖。江湖并不存在，但是江湖无处不在。好了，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大家有任何感想，也请在下方评论区留言，也请大家多点赞订阅，就让我们江湖再见。